YouTuber 蹦板上个礼拜才踢爆说网红有否吸的夹娃娃机店，举办的一番赏活动根本是场诈骗，也让不少其他的消费者看到报道，现在跳出来说要跟着一起提告。昨天晚上蹦板他再更新了一个影片，他找来谁呢？直接找了有否吸之前的合伙人小雨，公开他们做签的手法，还曝光了有否吸的录音档，证明找来前合伙人的欺小做庄脚。他们的手法我们特别整理在这边，像是他们会事先勾结这个做签的厂商，等于说他们根本知道里面确实有一个大奖，没错，但这大奖在哪里，我就直接找人去抽。所以像员工他们也会提前知道这个奖号，那就藏签或是赶快找机会把它调包。最后就像我们刚刚说的，找庄脚，那只要。 刚好现在很多人在现场看，那么就找一个人来配合，把这大奖抽走。但根本是我们认识的人。不过面对这些争议，我们记者有实际致电给有否吸，还是没有得到回应。我真的要跟大家真的深深的说一个对不起。在镜头前，想观众低头道歉，他是有否吸曾经的合伙对象小雨。21号在网红蹦板的影片中爆料，合作2年多来都在做签诈骗。那时候他开桃园厂的时候，就已经做这件事，而且差点被俩包。我在后面拿一张来看好后面的数字哦，各位记好。我跟你讲，只要我有帮你按爱心，我就把这一张送给你们。翻出有否吸过去抽奖影片，小雨指控是假装随机抽奖，其实早就做好签，避免奖金被抽走，连自己的妻小都被当成庄脚。 小慧、小慧，辛苦你们了。那个，我在跟小雨讲说，就是他在拿那个车马费给你们。公布致谢音档外，更当场示范藏签手法。不好意思，我要数一下这几张。好，我数一下，好来的，一二三四，哎，没错，5张，这里的。10号啊。对。10号中了，恭喜中奖。我中了。哦，最后我看。哦，所以这个10张是刚好刻意放给我的。那。 不是啊，可是这我撕开来，知道号码，你怎么知道号码？我指定这一张好了。这一张。这一张是24号，甚至外观看不出来，其实业者都知道签的号码。这是24号，这个是24号。我请帮我排。 排一页上留下排你要数字都可以。有否吸卷入一番赏诈歧视界，目前已经有被害人提出告诉，如今再遭报诉签多年，记者致电纪检讯给有否吸询问，截稿前没有获得回应，曾受学生们爱戴的网红，如今遭指控诈骗连环报，恐怕因此吃上官司。华视新闻吴纯元、谢君仲、赵若平桃园报道。Hello， 我是李明瑞，想要抢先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？赶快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锁定我们华视新闻的 YouTube 频道。